之前为了招呼这个，就回去了以后才翻包，现在这边翻，一翻以后就好包。他这个现在整不起来，翻包这根本就不可能动翻完，完了。手动模式是哦，那不。全自动模式不行。对，不存在。手动模式你现在按它都，对，自动模式都不存在误操作，都那这现在PLC设定好的程度。可以。